牛有四个胃，今天吃这胃，它叫牛百叶。哥，这个咋吃呀？涮它行不行？行。那我听我吧。洗它。嗯。倒水。嗯、来，好好洗洗。嗯。这个一定要洗干净，嗯、每个角落都要洗。哥，我来。那我好吗 来摆三顶菜。嗯，好嘞，进屋双汤，嗯，热乎乎的涮汤。滴滴看锅。嗯、做火锅底料，都有放，放葱姜蒜，火了火了，了放豆瓣酱。 完了完了，放火锅底料，完了完了，少点的香辛料放，干辣椒多放，火了火了火了出香味儿。啊，这个好了，弟弟，快睡。嗯。哎呀，好嘞好嘞，然后等它开锅，我做个蘸料就,就能吃了。嗯。盖上锅。嗯。切点小辣米。 再切点小花葱，葱和酱油倒它。哎，好嘞，火锅底料做好了，现在捞这个火锅底汤。弟弟拿上桌，嗯，开始涮它。来吧，开始涮它，嗯。